喂，怎么不说话？等等，我听说你们的预告片被泄露了，打电话来是想让我帮忙吗？现在有解决的方案了，说来听听。你做的再糟糕的汇报，我也不是没有听过。嗯，现在上还来得及。不要去反驳恋与卫视，还是说你不想要这个合作关系了？还不算太笨。你有3天的时间可以解决这次事故。在此之前，华瑞不会限制你们的资金使用。不要让我失望。我已经知道了，你们回来吧。不开心啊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那就好。我有在很认真的做准备哦。
找编导去咯。怎么了？不要说话。再等等，等他们走远一些。再等一下。小心一点。这些记者走得真快。好了，不说他们了，说说你吧，怎么会被记者追着跑？出什么事了吗？所以你来孤儿院，希望得到院长的原谅。然后就遇到了我。走吧，我带你进去。从这里走。孤儿院废弃的旧校舍一直没有拆掉。因为发生过重大案件，所以他们才会觉得晦气。但这里和孤儿院的新宿舍是连通的。不久前，这里发生了一件事，院长拜托我来帮忙处理。秘密。怎么了？很久没有人去过了，所以有些荒凉。你感兴趣的话，下次我再带你来。
我相信您有自己的判断。节目的改编有想法了吗？来得及的话，要不要去看看孩子们？觉得愧疚，不敢去面对他们吗？你这么想的话，怎么把节目改编出来？走吧，去看看你镜头下的孩子们。你就算把那个预告影片拿到这里来放一遍，也不会有什么不同。所以你不需要感到内疚。他们没有在责怪你，他们大多数人也没有那么需要保护。怎么突然想到这句话？有新的想法吗？小心一点。和你的世界产生交集，我也很高兴。再见。你刚才问我是怎么发现你有危险的，
只要你在风里，我就能找到你。没有，我没有什么意见，这一次你做得很好。但是你之前那通电话其实没有想打给我，在你眼里我就这么不近人情。等等，我也要走了，送你回去。走吧。这样足够近人情了吗？以后遇到什么问题，该找我就不要自己傻撑着。我有哪次没有出手帮你？你难道不是笨蛋吗？可能我是笨蛋吧。没什么，走了。我什么都没说，你听错了。这期节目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好。是啊，不小心就走到这里来了。因为风太大了吗？
别靠近，他很危险。不要放开我的手，走开。谁都有可能害你，我是最没有可能的那个。